慢看，慢慢讲，自己讲自己爽。欢迎回来到我们的频道。今天我们要讲的又是 DK 系列，我们要讲什么呢？没有错，想必你们已经看到了，这个就是我们的 DK 的 Extra Card Set。Extra Card Set 呢，我以为呢会像之前的那样有送比较多的东西，可是没有，这次就只有一个卡盒，就只是一个卡盒。所以事不宜迟，我们现在来直接撕开它的外包装。这个卡盒还是蛮美的，有 DK 还有其他骑士的那个图案在，把它打开。哦，一开始就是这个 DK 的激情形态，所以我们来打开先。里面有其他东西吗？没有了，就只是这样不了。所以你看到这边呢，就是我们所拥有的 DK 可以刷它的酷嘎的卡片啊。从它基本形态就是它电视剧的 Final 形态，然后呢到这个 Dragon、Pegasus、Titan 在酷嘎里面被当作工具的形态 ，Final Attack Right 大招，然后还有这些几乎每一个形态都有到完了。酷嘎 Ultimate 这个有什么差呢？这个是黑幕 Ultimate， 就是被控制了，他就是控制不了他自己的那个黑幕 Ultimate， 然后这个就是 Rising Ultimate 咯，然后到这个最基本的，他的脚就没有那么长的最基本的，可以讲是第一集出现啊，还有他陷入虚弱的时候出现的，然后还有这些全部都是 Rising 的Rising 红色啊，然后 Rising 蓝色啊 ，Rising 青色啊 ，Rising 紫色还有这边的这一个它是 Amazing Mighty， 其实也不懂有什么差啦，不用紧，我们等一下就刷音效，可能你们听得出也听不出，所以我们接下来就一张一张卡片刷啦。所以呢，我们现在呢就先来刷一刷他在电视剧上用到那些。第一张当然是这张酷嘎咯。对比原本的音效可能短了一点呢，可是据说那个粉红色的就是 Neo DK 呢是收到完的啦，就它的音效是完整的，就是它原本的那个变身版本的，所以我们就一张一张刷啦。到这一个。哇，声音有帅到，这个音效有帅到。这一张，果然 DK 的腰带就是应有尽有，几乎该收的都收完。一张一张刷，很爽一下。我到这一个了。哇，这个有收满呢，连它那一个变成甲虫了过后飞起来那个声音都有，从怎样一步一步变它都有收满呢，哇，很不错，这次诚意很好。然后到这个了 ，Final Attack Right。哇，可以说是和剧情中一模一样，很不错，很不错。这次买到值了。接下来到这一张，听不出有什么差，听力不是很好。到这一张。有比较大声，我很好奇这一个会是怎样的声音呢？果然
最弱的音效就是这么的短，这么的少。然后这一些升华形态。有时候真的是收了 Decade 就等于收了很多个腰带了。最后一张啊，就是这一张。哇，很特别，很特别。所以目前已经刷完了啦。所以我们现在呢，就来介绍嘞，如何跟着剧情一起来玩这一个腰带。首先呢，我们呢在开之前呢，要按着这2粒，然后再开机，它就会进入那个台词模式，就是讲呢，它会有那个主角的呵呵哈哈的声音啦。所以呢，我们呢现在呢来跟着剧情玩先，来跳跳跳。哇，这一句就是他对那个坏人讲的那个酷嘎世界的台词。然后他就会讲这句。然后打，它这个卡就会从那一个灰色变亮了然后它就可以使用。然后呢，到最后呢，他总会和他的同伴一起开大这个就是他的剧情。其实放 BGM 会更带感，可是我怕中版权。继续。所以这个就是如何跟着它的剧情一起玩这个腰带啦。所以呢，我们呢就是来看一下里面大概有什么Decade 激情形态啊，然后酷嘎的 Ultimate Form， 还有 Ultimate Rising Form， Kiwa Dogabaki Empire， 下一个Stronger， 这一个没有看过G3S，G3 Milo 还是 Milo， 叫它 Milo 啊，然后 Gears Acid Gears Another Akito， 这一个是 Akito 原本剧情有的吗？应该是有啦，可是我认识他是在那个 GO 里面。Night Survive、Zoda、Tiger， 哇，没有想到龙骑的几乎都有嘞。诶，这一个不是那个 Decade 的龙骑出现了Alternative 肌肉，Garen Jack From 啊 ，OK， Charles， 哇，2个 Charles，Lee Anger 不懂呢，应该是这样读嘞，Lance、Lar。这些鬼都有几乎都收好收满。这个样子和其他明显不同。这2个都是明显不同。我没有什么看，所以我不懂。如果你们懂了，你们可以在评论区补，给我知道一下啊。这个比较帅一点。哇，微吹鬼微吹鬼，这是微吹鬼嘛？等一下不是就尴尬了。哇 ，Gata Hyper Form 都有，我以为没有嘞。Derby、Kick Hoppa、Dark Capital，Gironos 就是帅。New Den-O， Gao 也有啊，哇 ，Nega Den-O，Yuki Skull，Yuki Hijack，G Den-O， Den-O 系列原来有那么多的咩？Isa，Rising Isa，
Dark Kiwa 啦，这一个我等一下我要听听它的音效。然后 Shadow Moon， Glowing Form， 哇，酷咖有好多形态哦 ，Rising Mighty、Rising Dragon、Pegasus、Rising Titan、Amazing Mighty， 哇，酷咖是真的多我到这个Lucky Blank，Jack Form， 这些应该是强化形态啦，这个是强化咩？这一个卡布多系列应该是他们基本吧？不懂他们基本的音效听起来会是怎样？可能过后一个系列介绍的时候再慢慢给你们听。今天只是主要是来刷过和讲那个酷嘎罢了，所以来给你们阿嘎看一下。还有那个假面骑士昭和年代的每一个的必杀技 Final Attack Right，感觉都不错啊。可能过后玩的时候再刷给你们听，可是不会是在这一集啊。你们想听的可能要等我过后出影片了。OK， 所以到这边呢，这个 extra 卡片的讲解。可是在此之前呢，我会先放一下那个 Kiwala 啦，因为 Kiwala 我现在就想听。OK， 所以我们现在来试刷 Kiwala 啦。首先，没有错 ，DK 的女主 Kiwala。原来是这样子，因为我在网络上找的几乎都是他在那个剧场版变身的，都有那个背景音乐在，所以我都听不清楚他变身是怎样。这次是我第一次听那么清楚啦，所以呢，我们的影片呢今天就到这里了。所以我们也示范了如何玩这一个剧情模式还有呢，还有一张卡的那个音效也刷过了。如果你是假面骑士迷的话呢，这条腰带真的是必收无疑的，没有办法，因为它的那个音效几乎全部收了，一条腰带等于10条腰带，开玩笑，那么好的东西，那你可以错过。我不是帮他打广告，我是真的觉得这个很好，所以这集的假面骑士 DK 就到这里了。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可以按赞、分享、订阅，然后打开小铃铛，就会在第一时间追踪到我们新的影片。所以就这样子啦，我们下一集见。